棋局变幻万千，妙手精彩瞬间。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棋思妙想，我是王湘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一盘来自日本棋手之间的对局。下面请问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大棋盘。此时呢是进入到布局与中盘的一个过渡的阶段。那上一手棋白棋非常凶狠，他在这儿碰了一手。那试图解读这手棋的意图，白棋的想法，黑棋现在左边的这两个子跟下边的这四个子呢有一定的这个关联，所以我们都说在这个进攻的时候啊，要尽可能的把对方分开，这样的话才有这种，比如我们说在这个进攻的高级策略就是缠绕攻击，这样让对方比较难以处理。那如果说它连在一起的话，那我们都说这个大龙棋长一尺，无眼自活，也就是能够证明它在这样的一旦连接上了以后，它的这个眼位会比较丰富一些。因此呢，白棋想从这边把它断开。那作为黑棋来讲，我们替黑棋想几个办法。首先第一杆可能是在这儿先搬一个，白棋会怎么样呢？白棋长，黑棋为了连回去的话得从这儿贴，但是很明显下一步棋白棋十有八九就会断上来。那这个作战黑棋为了把这块棋救活的话，他从这边冲出来，但是就会损伤这边。那他如果要过继这边的话呢，下边这块棋就会被白棋封锁住，也是凶多吉少。所以这大概是白棋碰上来所希望的这么一个变化图吧。那如果黑棋说我两块棋两军交战，我先把自己的容易做活的一块先做活呢，比如说先虎这个，那白棋也非常乐意这样的形状往这长一个，然后把对方一分为二。这种形状是我们在这个学习的时候可能老师就会告诉你，这种棋形是白棋打着灯笼都找不着的好棋，因为这是对方送你出来，然后还把自己被分开了。即使黑棋在这边它可以比方说二路立一个活一半，但是这两个子很显然就进入到白棋的这个攻击的这样一个射程范围之内了。那有没有可能把这两块棋连在一起呢？这是黑棋想去考虑的问题。当然其实在这个实战的过程当中，如果白棋想要对黑棋这个实行这样的两块棋直接把它分开的话，那从这穿象眼是最直接的手段。当然白棋可能觉得这个棋从棋形上来讲的话被它从这个方向冲断，比如说这样，白棋即便能够把黑棋断开，但是他觉得这个形状自身并不是很舒服，比方说以后黑棋从这儿拖一个是白棋的应手，白棋觉得自身的形状并不是很完善啊。当你自己没有站稳脚跟的时候就要出拳，那你的这个进攻的能力和对对方的这样的一个压迫能力就可想而知了。所以白棋呢其实也是在权衡了要把你黑棋分开啊，确定了这个目标，然后再谨慎的去挑选具体的手段。他觉得这手棋呢既让自己的形状啊比较好，他左右都能兼顾到，同时呢也能够达成把黑棋一分为二这样的一个最终的目的。那面对这样的情况，黑棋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缓和面对白棋这么一个强烈的直线的冲击呢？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实战的黑棋是怎么下的。那
那刚才说到这盘棋呢，是来自日本的这两位职业棋手，也都是目前非常有名的。执黑的一方呢是村川大介八段，执白的一方呢是结城聪九段。那这盘棋是在这个2016年的10月份，比赛呢是关西棋院。我们都知道日本有两个棋院，那官方的呢是这个日本棋院是更加的权威，但是关西棋院呢与我们中国的这个国情不太一样，关西棋院它也可以有职业棋手。就是它不一定是像中国每年只有这么一次的比赛是最官方的，它可以通过这样的一种方式去晋升为职业棋手。而关西棋院呢，它也有成为职业棋手，比如说你在他这儿当院生，然后进行了训练，然后在内部的这个院生当中的比赛，你比如说位列前茅，那有多少名额你就可以晋升职业棋手，也是会有这样的一种可以成为职业棋手的机会。那这两位呢，当时的这盘棋的比赛背景就是关西棋院的第一位挑战赛的这么一个决战的首局第一局。可以说，关西棋院的第一位，那就代表这两位棋手呢，他们其实已经在关西，应该是出道于关西棋院，然后两位在争夺这么一个可以说是冠军的头衔吧。不过结城聪呢，在此已经是达成了2连霸，他在这样的一个关西棋院第一位挑战赛当中呢，也是获得了7次的冠军，那应该说也是很能代表他的这个实力的。那当然，村川大介呢，相对来说也是一位非常有实力的年轻棋手，他的风格呢，可能区别于上一辈的日本的有名的棋手，现在年轻的这些日本棋手，比如说伊力辽啊，山下敬武啊这些，他们的这个棋风其实都是趋向于现在中韩的棋手比较力战这样的一种风格了。所以在面对对方的这个冲击的时候呢，所要做的事情也是考虑如何来这个反击。黑棋先点次一手，这个如果你不走，那我就可以把这两个子救回来了，这是命令棋。关键的棋呢就在下一步棋，黑棋怎么能够把这两块棋达到一定程度上的连接？直接挖一个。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样的形状下啊，有些时候，如果说你去考虑直线的，我一味的为了自己连接而连接，未必能找到比较好的方式。但是呢，你把你的这个目光聚焦到对方的棋形上了，你往往能够给自己带来一些比较积极的这样的一种结果。就像实战。黑棋这一挖，原本我们说白棋飞的时候，就是担心被冲断了以后有拖一个诸如此类的这种手段，白棋觉得形状上，比较让自己还不能够满意，所以选择碰上来。但是他可能也忽略了黑棋的这个在可以说是绝处逢生的这么一手棋吧，挖一个。首先，黑棋的这一挖，白棋两面长肯定不行，黑棋接住了，他只能考虑的就是打吃。不过打吃的方向其实是差不多的，黑棋都会。你无论是打这边还是打这边，黑棋都是这样吃过来。所以实战呢，他打这个，黑棋吃，白棋提，黑棋打上来。黑棋之所以敢这么下啊，我们都说出其无解。如果你白棋觉得这个愤愤不平啊，你居然敢在这个地方来跟我打上来，那他就比如说随便打一个，那黑棋肯定是闭着眼睛先提。那提完了以后，这个黑棋就说现在全盘，不管你找哪个劫材，我都是下一手棋
把劫消了。那纵观全局，黑棋啊能够被白棋找劫的地方，大概就是要么就是在这个角上白棋连走两手，要么就是把这个子拔掉。那无论是走哪边，黑棋肯定都是把这个劫消掉，它的价值会更大。所以白棋只能把这个先粘住。所以有些时候这个棋并不是说你一味的往前冲就是可以掌握到这个棋局的主动，有些时候我们也要学会这个以退为进。所以其实也不能说黑棋的这个下法就让白棋不好，就让黑棋确立优势，但是呢，我们可以从这样的一个局部，或者说黑棋这个小小的手段吧，能感受到，至少黑棋让棋局变得更加的漫长了。因为如果说没有这样的一个起到一个润滑作用的这手棋的话，也许黑棋在这样的一个局部被白棋分开以后，这棋就没法继续了。然后我们再看，滚包了一圈，那当然黑棋还是有比较多的断点，这没办法，他只能先选择这个更为重要的这个虎先补上。当然，白棋呢也绝不会轻饶了黑棋，再接着打。再一提，有些时候我们说这个，吃棋啊，不能下棋到一定程度了，不能像刚学棋的时候能够吃掉对方子就很开心，就一定要去吃。而现在白棋为什么要这么下呢？它其实更多考虑的是在破坏黑棋的眼位。它只有把这个打拔掉了之后呢，黑棋虽然连在一起，但是呢，它依然没有摆出两个眼，这才是白棋它想强调的问题。然后黑棋接住。这样我们可以看到，白棋的手段都是在一拐，继续灭眼。然后黑棋打的时候，这个时候注意，白棋是不是粘在这儿的啊？我们下棋追求的是子效的这个最大化提。白棋这个下法都是非常的精准，它的每一步棋的这个次序也很重要。所以，其实我们看高手的棋，不会看到有一方在一瞬间轻易的就会被击溃啊。他们通常情况下都是非常有韧劲的，你给我一拳啊，我也还你一掌，就双方就是在这样的一种你来我往当中去角逐、去角斗。当然，黑棋粘上，然后白棋压过来。这个局部呢算是告一段落，然后黑棋实战后来就脱先在这边走了。那后续的这个下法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最主要的就是可以让我们棋迷朋友们感受到这个在局部的这样的，我们可以说是近身的这种作战当中，对于棋形的这种掌握，对于棋形的这种敏感程度，究竟要怎么去培养自己。那我们可以多看一看高手的这些棋，来给自己有一些这样的一种耳濡目染啊，有一些这样的概念。下棋的时候，你可以多一些选择，多一些去思考的这种方向，包括这种思维上，都是可以值得我们去借鉴的。同时，从这个白棋这种强行我要把你分段的思路，再到黑棋很巧妙的避开了这个白棋。将自己一击致命的这样的一种这个巧妙的手筋，再到白棋不依不饶，继续把你的这个眼位破掉，双方都是在这些细节上面向我们展示了其本质，它最重要的这些方面，值得我们去欣赏和借鉴。好的，棋迷朋友们，这盘棋呢就为您介绍到这里了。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棋思妙想》，我是王相如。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的棋形，请各位看一下大棋盘。此时呢是
进入到了黑棋，上一手棋拖一个，那是在右边的这样的一种比较新颖的棋形下，对于黑棋的这个拖，白棋从这个本手上来说的话，是会考虑在外边搬一个跟黑棋交换，接着白棋再考虑继续是否处理这三个子，还是对这个子呢进行一个支援。当然在这个局部来说，就白棋的手段而言的话，它还有一种下法，就是从里边顶过来。不过面对现在这个局势，白棋这么下肯定是不太合时宜的，但是这是一种手段，就是白棋它可以搬完爬然后活角。所以其实高手的棋它是非常善于去把这个味道保留足了以后，它会根据不同的情况再来选择这个下法。有趣的就是此时的白棋它没在这边进行这个交换，因为其实当你做了这个交换之后呢，在一定意义上就是把这两个子就变成三个以后，它的包袱就会变得更沉重，因为你少了这个活角的选择，也就意味着你加重了这几个子的它的价值。因此呢，白棋现在呢，区别于没有这两个交换的时候，白棋它可以，比方说我走完了以后拆边，但是现在呢，有了这两子，这个子黑棋放在这儿，它虽然看上去这个两边白棋是在中间啊，二打一，可是呢，黑棋它也起到了一个把你这两边分开的这个作用。那这个时候给白棋需要去思考的问题就很多，那究竟是怎么来处理这块棋？是把它跑出去，还是这个子，比如说，转身三三点角，还是双飞燕？或者说有没有可能把这两子充分的利用起来，来对黑棋这个子施压呢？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白棋的下法。实战白棋，天上一阵，这个阵头很像是我们在下这个七八个子让子棋的时候，这个上手的一方很喜欢，就是先把你头镇住，然后这个作为下手心里就会很慌，这个被镇住头了，我该怎么办呢？但是呢，这是在我们职业啊顶尖的这个高手的对局当中，他镇一个，究竟是什么想法、什么目的？而且此时的白棋他是暂且先保留了这个搬的下法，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因为他予以保留，才使得这个子或者说这个子它的这个价值相对来说是比较灵活、可弃可取。白棋先镇一个，显然呢他是想要在这个局部啊掌握一个积极的这个主动权。接着黑棋也很紧凑，他在上边靠上来，靠压住白棋，因为这个棋现在他必须要考虑从这个方向出头。那怎么出呢？如果小尖，那对于白棋来说肯定是最欢迎的。然后他再顺势这么一跳，其实从白棋的这个角度上来说，他本来已经很想从这单关跳了。假设白棋跳，黑棋走一个，白棋下一手棋也多半是从这儿阵头。那实战白棋为什么不这么下？一个他可能是想保留这个交换啊，有在这个角上可能会产生更多的可以去选择的东西。还有就是他是否担心这一下跳不到，会不会黑棋从这边走棋？当然，这只是我们的一个猜测。如果从白棋没有交换这一手棋的这个概率上来看，黑棋大概是不会在这边走，因为以后啊，你黑棋如果要吃的话，白棋再这样做活，白棋的这个调子就下得很顺。所以我们姑且可以考虑成，白棋觉得这两手棋也可以作为一个保留的节目，看你黑棋怎么下。如果黑棋这样出来，白棋也同样会顺势从这冲出。因此呢，黑棋实战的这个
靠压，应该是在这个局部下最紧凑的下法。然后这个时候如果说白棋搬的话，黑棋肯定是断上来，有了这个子在这位置正好。通常我们看到这个形状被靠断的时候，白棋都会在角上呢，它只能选择做活，比方说打吃一个，这个形状正好呢可以给我们棋友们介绍一下，接住，然后黑棋拐过，那白棋拐一个，黑棋有的时候可以选择长，然后白棋打了贴过，黑棋也可以选择从这儿搬一个，这样白棋看上去目数会多一些，但是黑棋也多了一点借用，让自己相应的整体会更厚一点。然后打吃，黑棋长，这样以后黑棋就保留吃这个，或者从这打了一路打上去，这样的手段就先放在这儿。现在白棋实战他是没走这个，他大概觉得被黑棋断完了之后呢，这手棋放在这儿的位置并不是很好，因为这个子本来他出来的话贴尖都是有这样的手段，现在放在这儿正好就凑黑棋补上了。本来黑棋可能以后黑棋在这一带大概也是需要去补棋，它无非就是在这儿或者在这儿的一个区别。那白棋的这手棋放到这儿似乎很多余，我们下期讲究这个子效，所以黑棋希望靠一个的时候你搬上来，我就正好就断上来了。所以看上去这个棋白棋搬一个是在这个黑棋靠压的时候是最紧凑的下法，但是也未必如此，因为当我们看到了后面刚才摆的这个变化图之后呢，就会有这样的想法，这个棋并不是你的第一感给你带来的这个最强的下法就一定是好棋。所以实战呢，白棋以退为进，单退一手。其实我们从这个退就看出白棋他的态度还是非常坚决，我就是不让你这个子跟这块这个星位连上，就要把你冲断。这样黑棋只能小尖，他如果再走这边，这个被白棋顶了一段还是搬了一长杀气，黑棋都没有把握。或者白棋更狠一点，他可以先挖一个，比方说这样一挖，黑棋打白棋就长出来，这个作战黑棋也是心里面非常的没有把握。小尖，黑棋为了出头大概也只能如此。站在黑棋的角度上来说，那这两下交换也算是便宜了，起码是一定程度上缓解了白棋从这直接跳出来的这样的一种严厉性，所以这两下交换黑棋倒是也不亏。然后白棋冲出来，再吃，接着黑棋搬一个，白棋飞下来。其实在看这手棋的时候，我心里面会产生一个疑问，对于这手棋的价值是不言而喻的，为什么黑棋在这儿在这样的一个时刻他不会选择从上边去单关跳或者说飞一个之类的手段，因为此时的这个情况白棋搬的话黑棋他可以断上来，不太清楚黑棋为什么没有这么下，那只能说去揣测一下高手的这个意图，是否他觉得这个提一个有先手意味，然后这样出来虽然可以出来，但是必须要卖掉这个打吃在街上，然后从这样的一个夹缝中出来，黑棋觉得形状上不满意，甚至于白棋还可以从这打一下
然后再一踢，黑棋觉得整体的怎么一个出头太委屈了，或许是这样的一个考量吧。然后搬一个，当然这手棋也是非常有价值的，它就是强调你白棋这边，你虽然这个没交换，但是你哪一天被我黑棋走到的话，那这个价值整体的这块棋，你这个子在这儿放着位置十分的尴尬。那现在白棋肯定不会来得及去顾及这边的问题，这个高手他们下棋一定是这个强调见和，就是你走到一个我就一定要走到另外一个，而不是说跟着你走，所以这个飞下来是必抢的一手。黑棋跳整形，白棋继续飞一个，看看你黑棋怎么应，接着再挖，挖一个是非常强硬的这个手段，因为现在黑棋趁着他现在粘不到这一下，你粘的话，如果你先粘完了，白棋就不能挖了，白黑棋可以打了，直接贴过来，这个形状我们可以看一下。所以我们常说次序是非常重要的，有些时候你慢了一拍，那么你可能结局就不一样，这样因为有了黑棋这个粘的话，白棋就挖不进来。但如果说现在挖黑棋不能从外面打，只能里面打呢，又心有不甘，这样被白棋接上，还要自己再往里面自补一手，因此呢，黑棋粘住，这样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如果接的话，这个子就被挖吃掉了，长再断，又形成了一个见和的局面。我们看到这个棋的棋风啊，白棋的棋风其实是非常的有这个进攻性的，不知道各位能否猜出来执白棋的是谁啊？这是我们国内非常有名的一位，可以说是以屠对方大龙而出名的一位力量型的选手，十月九段。黑棋呢是比较年轻的职业高手谭笑，所以这两位棋手这么在这样一个局部给我们展现出来的你来我往之间的这样一种非常灵活的转换，看似不必然，实际上又充满着必然。黑棋长，那当黑棋长到的时候呢，这个局部白棋其实，我想作为现在的这个务实派的棋手来说的话，白棋还是可以满意的，毕竟当初这个角是黑棋的，现在他连角带边的把你搜刮了一圈，虽然黑棋外面呢也有一定的这个后势，但是白棋好歹呢是拿到了实实在在的目数，还把这个子呢原先可以说是可以看作是不安定的一块孤棋呢，他以这种方式做活了，然后他再把这边回手补过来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白棋这个次序都是非常井然的，他在这边确定了没有其他的这个选择了，现在不会说我在这脚上做活，因为外边还是很大的，然后他再一搬再飞，这样使得这个整体呢这个局部可以算是告一段落。白棋这个下法很新颖，很有创意，同时我们也看到在这个两个局部当中，双方都是在保留施展了充分的展现了这个保留的艺术，同时呢这样的见和的下法转换之间的这样一种得失，他们的判断都是为我们棋迷朋友们带来了一些新的思路，新的这种思考的方式吧。好的，各位棋友，这盘棋呢就为您介绍到这里了，感谢您的收看，再见。